爸很想给你生个孩子。你给我来一下，我想起有个客户的婚前协议要改一下。你觉得是改？书皮装粉，好好工作。这是我送给你的生日礼物，希望你喜欢。我爱你，我要给你生孩子。就知道你在这，老板。你怎么会知道？因为我会魔法，不管你走到天涯海角，我都能找到你。你怎么来了？老板，我想给你生个孩子。